黎姿洗百万开 P， 揽黎英上烟花。君如着到咁靓啊！去老友黎姿个垂直 party。黎姿前晚豪洗百万，喺中环包咗半间餐厅，同亲友倒数。细佬仲孖住女友嚟。倒数嗰阵，黎爸爸同黎姿都揽实细佬，场面真系感人啊！细佬自从2007年车祸之后，黎姿就四处揾医生，仲退出娱乐圈，帮细佬打理美容生意。2009年嫁咗俾富商马廷强，生咗对孖女。两个月前，佢哋仲多咗个妹妹添。新一年，希望你哋都开开心心啦！